我听说啊，王爷曾经喜欢过一个凡人，行止神君和那个凡人有几分神似。聊什么呢？啊！没想到你们灵界将士这么爱讲闲话。你府上突然多了个人，我可以查一个吗？别惯着他，我就要吃柳莲丸。你说什么？是否要下些人手？不用，本来也没想把他伺候好。哎，王爷！王爷来了！哎呀，旁边的仙君是谁啊？真般配，是芙蓉君吧？不看起来那么浮夸吗？那芙蓉君，我是你们王爷未来的夫君，是刻意来招惹我。明明与我有合约，还与他人有私情，这碧苍王府全你偷！虽然你是上古的神，但我觉得你还是差了点。糟了，皇帝带着他的姐妹们找上门来了。神君不容玷污，不是所有人都善于忍耐的。你是越发的不知廉耻了。过奖了。这一碰到自己喜欢的，那真是无法自拔，一颗心都要扑进去。他竟然……拿捏不住分寸，进退失据。哎呦，啊，没看出神君是情种一个吗？本王活了千年，走，倒是第一次这么被人调戏。你过来，我早就想这么做了。哎呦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